了如何冲出好运来。那相信我们应该每一天、哦、可以说特别是马来西亚这个炎热的地带、哦、OK 我们是几乎每一天都会冲凉都会泡澡的 OK 有时候甚至不止一次。但是其实呢我们每一次冲凉洗澡、我们所运用的洁净露也好 shower gel 也好肥皂也好它实实在在每一天都在跟我们产生亲密的关系。那我们其实有没有去认识了解甚至是去选择合适的合适到能够给我们除了在物质上身体上保持这个清洁那是不是又选择了合适的一个内容能够、就是里面的成分、啊、能够帮助我们有提升、啊、或者是说有改变、啊、或者是说会比较、环保和健康的一个成分让我们每天冲凉的时候就不只是洁净干净我们的身体也减少了那一些、哦、不必要的物质进入到我们的身体所以为什么呢就希望通过、哦、通过我们的这一个今天的这个讲解呢能够更好的跟大家分享、啊、我们的这一些种种的一些仔细的内容、哦、好 OK 那么呢在今天的讲解里面呢就除了会跟大家分享关于我们的康泰的特别定制的洁净露系列之外呢那么也会有分享我们里面成分内容以及还有一些朋友的见证分享那当然我们有直接视频收录下来的可能没有那么多而其实呢我们的洁净露从以前到现在啊我想有一些呢都已经超过五年或八年以上的时间了然后呢都一直坚持推出到现在呢是因为朋友们不断的回购、啊、而且呢都用的都有很好的一些效果跟反应而且有些呢就直接就是单纯的喜欢我们天然的香气跟味道还有些洁净冲出来了过后身体的那个很舒适很舒服的感受那有一部分朋友呢很坚持的是因为他们冲了我们的 shower gel 过后他一直觉得他的磁场能量有在变化有在改变这个也是其中一个有收录到视频的朋友呢等一下会播放出来跟大家做这个分享好而因为这个这么好的产品也希望说能够给更多的人能够接触所以呢就希望留下了今天的这个讲解记录也希望朋友们收听到的都能够把它传送去身边给身边的人更多的认识好那我们说啊平常我们生活当中总是会面对各种的挑战吗总是会有工作啦会有我们的家庭压力啦有时候人际关系压力啦还有我们的一些财务上的压力等等可以说各种不同的状况都每一天时时刻刻会有不同的机会会发生在我们的身上那我们呢其实呢要怎样可以更好的去应对或者是说去处理这样的状况跟问题呢首先呢其实我们一直在讲磁场啊那其实到底又什么是磁场我们肉眼看不见啊可是我怎样去证明它真的在那就证明说我证明了它有存在的这个意义那我才有意思去找寻对我们的磁场能量有关系的有帮助的产品呢对不对所以呢嘉靖也希望用少少的时间给大家做一个对磁场这个东西的基本的认识好因为呢如果我们想要更好我们却不知道它是不是对我可以产生有效所以呢我们就要来认识一下了磁场是什么其实大家知道吗这个磁场的这一个、哦、在1939年呢就已经正式是有人而且是一对夫妻发现发明了通过照相的技术当时候是用高压电的一种方式照相的但是怎么操作已经不得而知了哈因为现在已经有更多更新的技术了你看1939年我们可以说已经有四五六有60年前已经开始有人在发现跟研究出怎么样去通过让眼睛看得到的方式来知道什么是气场什么是磁场什么是能量了好当时呢是由一对夫妻发现的
但是当时候技术不是很仔细啊，所以拍摄出来的照片有时拍得到，有时拍不到，就变成都有人会 有人会怀疑嘛，哎，到底是不是有的，而且这个到底对我们会有怎样的影响的，甚至是我怎样去分辨你这个磁场拍到了它是好还是不好。所以呢，科技是不断的进步的，那一直到1995年，当时家珍也已经出世了，已经十几岁了、也不断的有更好的一个研发发明。当时呢，就有另外一位是俄国的俄罗斯的物理学家 ，OK， 嗯，啊，华语的名字叫克罗特科夫 ，OK，Korotov。OK， 他 发明了一种仪器，甚至可能现在有些朋友可能会有接触过的、类似于说通过我们的手指头就能够照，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气体放电、显像术去照出你的整个身体的能量状态。 OK， 有没有破损，有没有破裂，有没有不平衡，有没有很薄弱。 OK， 所以来到这个阶段、95年的阶段呢，已经有进一步的能够通过这个照相的技术呢，更加的精细显示出其实我们的人体是有一个气场跟磁场的存在的。而且呢，它还不只是对这个人的气场呢做单纯的一种的影响力，也包括了在环境上对这个人产生了怎样的影响啊，所使用的物品，所服用的一些食物食材，然后呢运用配搭不同的材料原料或者是使用的事物呢，包括了音乐。OK， 对一个人产生磁场上的变化。所以通过他这样子进一步的这个研究，就可以肯定的知道，其实我们所听的音乐，我们所吃的食物，我们所用的产品，它其实是真的实在的是能够影响我们的气场跟我们的能量的。好，那我们呢，甚至其实在二十世纪末的时候，相信也有些人其实没有正式去经验拍过这样子的照片，也可能都有耳闻听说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技术，就是呢能够照出甚至是有颜色了，照出每个人身上其实呢是可以会产生不同的一个光辉颜色的一个气场的一个显像啊，哈，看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图片。那如果呢你的气势，你的气质，你的能量呢是比较高的，所拍摄出来的呢是比较亮丽的 ，OK， 红黄色系的，紫色系的。那如果呢你这个人磁场能量啊，你的气质气色啊，或者是你的心灵情绪也好，或者是你的身体状态也好，是比较低下低落低能量的，你所照射出来的你的颜色光泽就会是比较暗淡的。好，所以呢也因为有这样子的，所以呢也进一步的可以让我们认识到我们所运用的佩戴的产品，或者是我们所经历的这个种种的一些思想能量上的变化，它就真的可以影响我们的气场，我们的灵气，我们的灵光，哎，等等了哈。好，无论各种名词，其实它代表的就是一个你眼睛肉眼一般看不见，可是却实际存在的一个能量。好，那或者很简单的，我们也可以从平时我们跟身边的人交往，你会不会感觉到你见到某一些人，你看到他的感觉其实就是，哎，他好像很不开心，很不快乐，那他好像很难接近，很冷漠，或者是他在愤怒当中啊。有时候呢，我们通过我们的一个直接的感受，我们也可以感觉到不同的人会有不同的气场的。像有的人你很喜欢接近他，因为他总是面带笑容啊，或者总是散发出阳光的气质 ，OK 啊，那让我们呢，哎，喜欢亲近啊，喜欢跟着他一起学习或者是交流。那这样子的人，他所散发出来的气质气场就是比较高的啊，这个能量呢是让我们能够变得让自己也可以更加美好的感受的。这个就是我们通过我们的感受也可以感觉得到的。当然也有些测试的方法，像 O-ring 的测试。就是拉扯这个圈起来的手指的方式，也是可以测试我们所运用 的那个物品啊，是否合适到我们这个力量的强与弱。那也有的呢是通过类似像这样子的能量棒的一个测试 ，OK， 这是也是平常我们没有特别的仪器的朋友呢，都能够配合拿来认识到底，或者是知道，哎，这个磁场
好，或者是这个物品对我们的这个影响力的一些方法。好，所以呢，也可以说这个磁场它真实的是存在的。那而且呢，它在你的身上，你散发出怎样的一个磁场状态，你就会吸引 the law of attraction， 你就可以吸引怎样的人事物来到你的身边。所以这个呢，可以说是一直以来我们呢在认识所谓的磁场这边我们有听到过，但是我们呢可以仔细的去认识的地方。那我们讲我要怎样能够保护好我的磁场呢？当然除了我们说像我们说的我们所用的物品也是等一下我会分享的其中一项。那其实也希望跟大家分享让大家学习知道的，就是其实在我们自己的心念上我们也要做出一定的一个调整或者是改变，或者是要给自己有一个更好的稳定的一个创造好的磁场的基础，跟我们的思想很重要。首先第一就是我们的意念场，What we think， 我们怎么想我们就可以怎么去创造。所以呢，我们的思想我们怎么去想我现在生活环境等等的一个想法，我产生的想法，再加上我的相信。比如说你相信你总是不幸的吗？你总是相信不好的事情很容易发生在你的身上吗？像最近看电视剧好像有一个叫拉斐尔原理的、哦、OK， 就是总是相信、哦、当你发现自己的事就好像很倒霉的时候呢、哦、连续很倒霉的事情就会一直一直发生在你的身上，甚至影响你身边的人。可是反过来你是否也可以相信其实呢你是可以更好的呢？其实你是可以创造，你是有能力去吸引对的人事物来到你的身边的呢？所以当你开始产生这样积极正面的思想以及信念信任的时候，其实你就是在为自己创造稳定的更好的一个磁场和吸引力，让你自己能够在生活中越来越好。所以你是可以决定你要现在一直想的是 negative 的负面的，还是你决定让自己是可以越来越好的。其实这个是我们可以决定的，而且不要小看这样子小小的一个念头的转变。当你念头的转变的时候，其实你的改变就会开始，你会发现你所接触到的都是对你可以有所提升跟帮助的事物，包括了今天你看到嘉珍这里的分享跟视频。好，那么另外一个能够让我们更好的去稳定我们磁场的能量的就是爱 love。 这里指的爱呢不是只是爱情的爱，更多的时候呢其实如果我们真的能够把它扩展到大爱，爱你身边的一切人事物，真的哦，包括可能你以为的没有生命的汽车啊、房子啊，甚至是一张纸、一支笔，当你能用着爱的心、感恩的心去接触他们、去运用他们、去照顾他们的时候，你会发现其实他们可以更耐用，或者是更好的配合你的想法产生变化啊，或者是你的环境，它可以其实一直带给你很舒适很舒服的感觉跟感受。而在我们对人方面的话呢，我这边呢就特别放出了Mother Teresa 的照片，里面有很好的一个句子，这里的英文呢所指的就是说，它不是我们做的多少，而是我们在做着这些事的时候我们放入了多少的爱在里面。它也不是我们给予多少给出去多少，而是在我们给予的时候、给予的时候、施予帮助啊等等的时候，我们有放入了多少的爱在里面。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给大家很好的一个提示，只有你发出了爱，你才会发现和吸引更多爱。而这些爱呢，其实换个角度就是帮助你的、利益你的、照顾得到你，能够让你变得更好的人事物。好，甚至呢其实如果我们讲科学嘛，科学上其实都有这样的研究的，当一个呢在感情上有联系的人，他可以是双胞胎，可以是妈妈跟孩子，可以是一对恋人，当他们去测试他们各自的一个
手指头手指尖的一个能量场的时候，就会发现这个能量场之间会有关联，会有联系，会有一个好像电流交融的一个现象，只有在有关系的人身上会发生哦。如果是两个陌生人不认识彼此的，然后两个人也没有特别大爱的那样的情感的人，是不会有这样子的现象发生的。所以呢，这个也进一步的说明了，哎，我们为什么母子之间可以有 心灵感应、啊、或者是父母可以感觉到孩子的威胁，或者是双胞胎之间的一个心有灵犀，像这样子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发生。 OK， 这些其实是真实存在，只是我们肉眼不一定看得见。而且这样子的联系呢，很多时候呢，它是没有受到空间的限制，不是说你一定要从一间屋子你可以感受得到，甚至可能你已经隔了好几个大洋，远在不同的国家，这样子的距离其实都可以感受得到的。好，所以呢，这边呢，嘉珍通过这个图表其实是希望让大家知道，只有你自己的能量提高了，你的磁场提高了，接着天时地利人和它就会来到你的身边。就像是有些人总是会发现说，可能我外出总是很容易遇到下雨啊，遇到一些被欺骗的事情啊，或者是说找不到parking啊，或者是说哎，我出去我可能很容易遇到那些自己可能希望能够节省一些钱，反而可能会浪费更多钱啊，像这样子的事情发生。但是也有的人呢，哎，总是会发现说啊，我回到家了，天才下雨，太感谢了，让我一路能够顺利平安。或者是说，哎，我总是在对的时候去到对的地方，哎，意外的发现原来我一直要找的东西，然后自己是很幸运的。所以其实这些种种也可以说它不完全是巧合，而是你怎样去创造你自己的磁场跟能量，让自己更好。好，所以呢，我们的观念呢、啊，我们的想法，我们的环境啊，我们所吃的用的东西，它其实都可以产生很好的一个很大的影响力。我们运用的是好的，往积极正面方面去选择，那我们自然就能够产生更好的气质，然后创造更好的运气，跟着你就可以享有更好的命运了。所以嘉珍希望通过这样的讲解，能够大家更清楚的知道，其实我们是可以为自己创造好的磁场，以及我们所做的任何的选择，其实是可以对自己有很大的影响跟帮助的。好，那么呢，我们说啊，其实在平常的我们 OK， 在总是能够产生不同挑战的过程里面，很多时候我们就想放个假啊，去亲近一下大自然啊，吸收一下负离子啊 OK， 或者是说哎，我想要去让自己能够舒适跟放松。但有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受到环境的限制，时间的限制，或者像现在这个疫情的限制，我们可能不容易那么一直的去到跟大自然直接接触的机会会变少。所以呢，在这里嘉珍就希望能够推荐大家运用植物萃取的精油的精华，配合每一天我们都要冲凉洁净洗澡的这个动作，然后让自己能够有机会创造更好的磁场，让自己能够有更好的提升和改变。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康泰的洁净系列的产品呢，都是以天然的精油的配方，然后设计出来，让大家能够通过每一天的冲凉洗澡，这个简单的每一天要做的动作，时间很短，可是却能够为你带来一身的清新，然后为你洁净平衡你一天的这个可能是辛劳啊，或者是遇到的状况压力啊所产生的这一个负能量，希望能够通过这样的过程让你能够很快的修复跟达到一个平衡的状态。所以呢，我们里面呢会有些什么成分，它又怎样的有怎样的一个功效跟功能，好，都是接下来我会进一步跟大家分析跟讲解的。好，所以这边也看到了我们的 Facebook 都会有一些好的朋友啊、哦。好，非常感谢大家有来到我们的 Facebook 的直播间，还有我们的 Zoom 直播间啊、哦。接下来会正式开始讲解我们康泰自己独家研发和生产的清新水莲
佛手柑魅力花香的这个沐浴的洁净露，这是 shower gel liquid 状态的 ，OK， 液体状态的。还有我们的手工肥皂啊，这是固体状态的哈，方形的哈，它里面呢都是有这个天然的精油的成分。但是这些会有什么这样的一个效力跟影响力呢？好，让我们来进一步的看到了哈。那我们康泰开运洁净系列的产品设计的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让我们平时在生活中忙碌的过程里面，紧张压力的生活环境啊，所遇到的各种的人事物，让我们的磁场能量总是会有波动的情况下，我们可以通过简单的冲凉洗澡的这个动作呢，能够去平衡，去修复我们的这个磁场。而且也只有你去净化了自己，提升了自己的能量了之后，你就可以进一步去影响你身边的家人。首先很多时候我们就希望我们的伴侣，我们的小孩，我们的父母兄弟姐妹都能够也一样有好的经历嘛。而我们呢，其实呢是可以通过去净化跟提升自己，至少让自己是能够更好的情况下，然后你就带来更和谐啊，更好的气氛，然后也能够去更好的去影响你身边的人，带来更多的一些欢乐和美好的感受给自己以及身边的人。这个呢它可以影响到你什么？可以影响到你个人的运势跟运气，能够带给你能够接触到更多好的人缘跟贵人，能够促进伴侣之间、夫妻之间的亲密关系，也甚至能够创造我们的生活很重要的这个金钱跟财富的。好，那么呢我们的这个开运系列、无论是 shower gel、我们的这个沐浴露，或者是我们的手工肥皂，都是以天然的植物精油为主要的香气的配方。就是说呢，你会发现运用我们的 shower gel 和洁净露这些所有的产品、刚刚洁净洗澡的时候，它的味道是很浓郁很清香很清新的，可是其实大概过了一两个小时过后，它的味道其实就会慢慢的淡去。可是其实大家不要以为说我们这是偷工减料的一个影响，而是天然的精油它其实呢就会自然的挥发散去。如果是化学化合的，像如果你用一些洗发水啊、洗发精啊，或者你用香水啊、香精，你会发现它其实停留时间可以很久，甚至一天两天三天都还在。可是其实呢这就代表了它附着在我们的身上，甚至呢里面呢类荷尔蒙的成分被我们的皮肤吸收了过后，那会让我们的身体产生触觉，然后它停留在我们荷尔蒙可以说我们从头到脚很多地方都需要荷尔蒙啦，但是特别需要多的荷尔蒙的腺体，包括了我们的性腺体啦，比如说我们的胸部啦、乳房啦、前列腺啦、子宫卵巢这些，特别是有很多那个荷尔蒙在运行操作的这个器官，那么久了它这一种非天然的荷尔蒙的类似的成分呢，它其实会对我们的健康造成一种隐忧的。你想想，我们不是只是一天洗澡，我们是每一天365天，可能一天才 不只冲洗一次，那我们所使用的，如果我们很多的时候选择都会有香气跟香精，如果我们选择到的产品都是以化学化合的香精而成的香气，在洗澡的时候每一天你都在为自己囤积这么多的化学物在你的身上，被你的皮肤吸收进去了，那其实对身体来讲十年、二十年、五十年，它是会有一个影响力的、好，再来呢，我们呢所使用的皮肤，我们所使用的洁净露呢，所以呢以天然的精油的配方，希望带给大家更多的是健康的好的香气之外，里面呢所使用的这个呢配方、也是有滋润皮肤的效果的，而且是温和的。所以呢你使用了我们的这个洁净露也好，肥皂也好，你冲洗了过后会觉得皮肤有一层顺滑的感觉，这个呢是 moisturizing、就是去滋润我们的皮肤，避免干燥，尤其是像我们这边好像我们马来西亚呢是很炎热的，或者有些地方呢是很容易干燥的，怕皲裂的这个问题的。使用了我们的 shower gel 呢，你会感觉皮肤比较滑润，好，那么呢它其实是一个保护皮肤的一个配方的作用。
再来呢，我们呢其实呢也跟的是合格的 GMP 的制造厂商去生产我们的这个小波胶。那通过这样子的一个认证呢，希望给大家清楚知道，其实呢我们获得认证的这一个 Domestic Manufacturer 就是应该可以翻译成护肤美容产品的这一个公司吗？ Okay, 工厂吗？ OK， 它呢其实是会需要有一个严格的一个标准 ，OK， 能够符合安全的一个标准作业程序。好，那么能够让我们呢使制作出来的产品可以给我们有信心 ，OK， 有卫生 ，OK， 然后让我们能够对它的这个产品的里面的基础啊成分啊可以有安心的使用。的这一个信心在里面，所以呢我们呢因为是康泰独家设计的，也寻找了是合格的 GMP 制造厂商为我们去生产我们的这一系列的这个洁净露。那还有呢我们的这个洁净露呢，哎，稍等一下哈，也是配合了 eco-friendly 环保的基础的配方，就是说你在冲洗洁净了过后呢，这个里面的成分呢冲洗了又会流入我们的河流嘛、哦、可是它是容易被我们的环境给消化分解的，所以呢大家呢就可以更安心的为自己洁净洗澡，同时又不需要太担心我们所冲凉了过后这些洗涤液、哦、对环境会造成很多的污染，或者是危害到我们的海洋里面的生物。我觉得这个呢是非常好的一个设计来的，也是我们希望坚持给大家有好的能量，而且我们也希望给我们的环境不会造成更多的负担。所以呢以天然植物精油为主要的我们的香气的配方，然后呢 eco-friendly 环保的基础 base 的这个配方，而且呢滋润皮肤的这个配方的一个选择，那以及呢跟合格的 GMP 制造商生产的这个洁净露，最后呢再经过我们康代的特别的一个净化跟祝福的一个过程，就是我们从厂商获得了我们一系列的洁净露的过后呢，我们会再进一步的去做 purifying energize OK， 让你所使用的产品呢能够带回去冲凉洗澡的时候更好的去帮助你的能量能够做到修复，能够做到稳定。所以呢它不只是天然环保安全的考量，也包括了能够有产生我们很重要的修复我们的磁场能量的这个作用。所以这是我们一系列的产品，其实也可以说不只是我们的 shower gel 洁净露，包括各种你在康泰购买到的佩戴的啦、风水布局的产品等等，都是经过净化与祝福的。那最重要的一个目的就是我们希望在我们这边你所获取到的所有的产品呢都是能够更快的去改善改变、哦、让你整个磁场能量有提升的。好，那刚才我们有个朋友呢是有询问到我们的那个 shower gel 有没有家庭装。好，我们现在呢最大支的家庭装 OK， 我们最大支的 size 呢是 500ml 的 500ml， 所以我们这边的规格呢其实我们有最大支装的 500ml 的500毫升的，那我们再来的话呢也有200毫升的 200ml 的，然后跟着呢我们也会有 100ml 的100毫升的这个不同的一个配装。那有的时候呢我们也想做一些回馈，所以我们也会有些小的试用包装了哈。好，但是一般上大家可以选购的呢是这三种的这个配方的包装啊，这样子的一个规格，让大家可以在适当的时候自己个人使用啊，带出门运用啊，或者送给亲友啊，或者是说一家人一起使用啊，你都可以有不同的选择哈。在这里好，那至于肥皂，省过肥皂的话呢，我们目前就只有一个 size 了哈，大概 70g 的。好的，好，那么我再看哈，大家有看到我们有很多的哈 ，OK， 好，那接下来进一步的，让我来跟大家再仔细的分享我们的三种康泰研发的开运系列的这个 liquid 的 shower gel。它有怎样的一个成分在里面，以及有怎样的特点了。
首先呢，要先跟大家介绍的呢是我们的佛手柑。在我们的佛手柑结晶络上面，你会看到会有一样像这样子的佛手果的一个图片跟图像。OK， 这是200ml 装的。哦，其实呢，一直以来支持我们的这个小佛教的朋友呢，你会发现，哎，我们的瓶装其实它不一定是固定透明色的。透明色的或者是黑色的或者是白色的了哈，最重要的还是里面的成分呢是我们独家研发天然的好的产品就可以了哈。好，所以无论它是什么样的瓶子都不要都我都不拘谨。 OK， 那这个呢我们所研发的这个汤派的佛手柑， OK， 它有怎样的功效和特点呢？好，让我们来看一下佛手柑啊，佛手柑最重要的就像我们的图片，希望给大家更快的带来更多的财气，更多的好运机会和贵人哦。所以呢，我们的天然的这个佛手柑的开运结晶露，其实里面主要的呢会有两种精油，是佛手柑精油跟檀香精油哈，这两种的精华去提炼而成的，所以它特别呢是增强我们的财气的感应啊 ，to create wealth， OK， 去创造财富的。像佛手柑的成分，它其实去秽的功效很强，去秽了去掉了身上可能沾染的灰气啊、浊气啊、不好的气场啊。之后呢，我们又再借助檀香的精华，带来一个更好的一个平和心神的吸引力之外，也进一步的就创造了财富机会，而且有贵人、有财源、好的人缘也可以同时吸引而来。这个是最主要的，我们的佛手柑开运结晶露的这个作用了。那我们看哦，佛手柑呢，其实除了对皮肤啊、心灵啊都有疗效之外，最主要的就是它能够去除我们沾染到身上的，可能是自己产生的，像我们的负面想法啦、压力啦、跟家人同事吵架、意见不合啊 ，OK， 或者是身体状况不稳定啦、生病啊、疲累啊、忧郁啊这些哈。所以我们身体呢有不好的气场，我们可以借助佛手柑为我们去做一个净化、洁净、洁身净气的这个步骤。那么就可以进一步的，就像大扫除一样嘛，先把自己的磁场洁净清新了一轮，那接着我们就可以有空间来做进一步的去增强我们的一个平衡我们的气场的作用，以及增强我们的磁场跟能量。所以呢，在借助里面我们会配合了哈这个檀香的这个精华，它可以呢帮助我们整体上的能量磁场的修复。提升我们的灵性 ，OK， 其实也就可以进一步的，就是让你整个心绪、精神能够保持平和的状态，你的灵感度就会提高。那有的时候，当你灵感度提高的时候呢，你就比较容易做对的选择啊，然后去到对的地方，遇到对的人，而这样子的话呢，就进一步产生了招财招人缘的这个效果了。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一开始在设计这个佛手柑的时候呢，主要考量的带给大家去晦气、洁净你的磁场能量，再带来更多的好运、财运、机会，还有贵人的这个影响力。所以呢，我们的佛手柑结晶露呢是特别特别适合想要招财气、招福气、招贵人的朋友来选用的。甚至是我们有的朋友呢，如果是佛教、道教信仰的朋友啊，家里有供奉神明、有佛台的，那有的朋友呢也会选择我们的这个佛手柑的结晶露，把它稀释了然后洁净他们的佛台神台的位置，然后让我们的这个佛台跟神台能够有更好的气场，能够更好的去增强我们跟佛神之间的联系跟感应的哈。这个呢也是我们佛手柑的这个作用了。那我们的这个开运佛手柑呢，其实呢一直以来的支持者呢，很多很多都是呢在工作上、财运上，真的是有看到变化的朋友。除了等一下呢，我们呢还会有一个 video 的一个分享啊，这个分享呢也是跟运用了佛手柑结晶露有关的。那个等一下我们仔细再看。
那我们呢也有的朋友呢，其实呢他呢就用了我们的佛手柑结晶露过后呢，他也会发现他的人缘磁场能够更好，然后比较容易遇到好像对他的工作有帮助的人，然后呢让他的工作事业可以有起色，然后呢甚至是在他的金钱上、哦、能够有更好的一个转变， OK， 能够赚更多的钱，存更多的钱，能够创造更多好的机会给他，甚至呢会有一些横财的一些好运会来到他的身上的哦。所以呢这个佛手柑呢其实呢也可以说是很多朋友呢都很喜爱然后一直选购的这个产品来的哦。所以想要招财气招福气招贵人的朋友呢，哎，或者是你喜欢的味道呢，尤其你喜欢类似檀香香气的味道的朋友呢，啊，就可以选择这一款的这个开运结晶露了。好，让我来看一下啊，我们有的朋友哦说会掺一点来抹地呵呵 ，OK， 非常棒。你看我们的座位环境磁场，它就一直可以保持有正气能量，而且是有天然精油的，真正能够去转化我们的磁场的这个 shower gel 来洁净我们的环境的时候，真的你在待在那个空间跟环境，你都会觉得更加的舒适，更加的舒服啊！非常谢谢我们的 Zoom 的朋友的分享，谢谢怡康。好，那接下来让我进一步的再跟大家分享我们另一款的这个洁净露，清新水莲开运洁净露。好，清新水莲呢，我们的设计呢是这样子的啊。刚才的佛手柑的颜色呢，它是带着一点橙黄色的啊，可以有点像檀香的佛手的颜色。那我们的清新水莲的颜色呢，它是透明的 ，OK， 那它是透明无色的，所以这个呢，清新水莲它的味道和香气呢是非常适合喜欢那个味道比较清香比较优雅不会太重的朋友呢，是可以选择我们这一款的这一个洁净露的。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款的洁净露有怎样的一个特点跟特色呢。好，我们的清新水莲主要的成分呢是莲花跟桂花的萃取物，是这些成分。那么莲花呢，其实我们一直都出淤泥而不染嘛，象征着是一个纯洁真善美的一个能量。而我们的桂花呢，象征的是一个崇高的一个情操啦，美好啊，也代表的是友善友好和谐的一个氛围的一个磁场的能量的。那在运用了这个莲花跟桂花的这两个成分呢，我们最主要的呢，我们希望通过这个莲花里面的这个成分，它有这个植物性的胎盘素 ，OK， 它长期使用了过后，能够提供我们的肌肤养分，能够有效的改善我们暗沉的皮肤，让我们的皮肤呢有滑润、细致和光泽的这一个改变。好，所以是有产生护肤的一个很好的效果。而桂花的香气呢，又能够舒缓我们的情绪，净化我们的身心，同时它其实有美白肌肤的效果了。所以呢，其实呢，大家就会看到我们的清新水莲很重要的一个特点，如果你想舒缓平和你的心灵情绪，放松你的精神压力，同时你又希望能够美白你的肌肤，而且其实它还可以在你创造了这样子的平和的氛围给自己的时候，它也能够帮助你更好的产生一个跟周围环境的人能够有更好的一个关系的这个效果的。好，这个呢就是大家可以选择我们的清新水莲的这一个目的了。好，还有它的作用了。那我们再仔细的再看看哈，我们主要的这个莲花的成分呢，其实呢它除了能够放松，同时又可以提振我们的精神，就是你放松了过后，你不会整疲累哈，你也会有精神有精力，在生活中继续的去跟身边的人有互动之外，好，给我们的肌肤也有很大的帮助之外，它其实也能够帮助活络我们的气血，帮助我们的睡眠，能够舒缓我们精神压力紧张的情绪，甚至有些躁郁啊，
跟又烦躁又有点抑郁啊，发盲张啊，我们说广东话 OK， 它能够有消除这样子的躁郁的这个功效，而且能够有修复我们的发肤，能够对我们的美容有帮助啊，所以莲花是非常好的一个舒缓身心然后又护肤的一个成分。而我们的桂花呢，除了也有镇定心灵情绪甚至有抗病菌的一个效果啊，好，美白肌肤排毒之外，其实它也对我们的感情啊，催情是能够让我们跟伴侣之间的关系，朋友之间的关系，其实也可以产生更多的和谐感的。而且呢，我们也借助它的香气 OK， 能够呢去平和平缓我们的心灵情绪，帮助我们的人气人员有提升，而且还有皮肤的一个保养，延缓衰老 OK， 美白肌肤的一个效果。好，所以呢，我们的清新水莲是真的非常适合常常在生活当中感到郁闷心烦的 OK，或者是常常容易有紧张压力情绪，又造成了我们跟身边人的关系紧张嘛，所以呢，又希望能够皮肤有达到美白的效果，能够有滋润滋养皮肤的效果，更好的一个护肤的作用，那就可以选择我们这一款清新水莲的洁净露了。好，所以呢，这一个呢也可以说，它的气味呢是很温和很舒适很舒服的。当我们这一个呢款式的这一个洁净露出来的时候呢，其实很多大人也包括了小孩也爱上了我们的这一款的 shower gel， 因为呢它很舒适很舒服，闻到了过后就很放松，因为不止大人有压力，小孩也有压力了，现在功课很多，课业很多，然后呢活动很多，对不对？现在都是在网课上网课啊，每天对住电脑，那个电磁波的压力也存在，也多了很多出来。好，所以呢通过这个 shower gel 呢，冲凉洁净了过后，觉得整个人很舒服很放松，家庭之间的关系也更和谐，所以呢也很适合喜欢味道比较优雅的清香的，像莲花跟桂花的这样子的一个氛围的一个洁净露，的这样子的香气的朋友呢，可以选择这一款清新水莲了。好，让我们来看一下。是的，是我们很多的新的朋友的喜爱，而且有些刚来选择我们的 shower gel 洁净露的时候呢，如果说要保守一点的一个香气跟味道，很多时候我们也会推荐的是这个清新水莲，因为它很舒适很舒服，让大家呢能够冲凉洁净，舒缓你的心灵情绪，美白美化你的肌肤，又可以创造更好的这个人气跟人缘。好，谢谢大家的分享跟回馈，我们远自中国的朋友 Michelle 都很喜欢，非常感谢。那 Michelle 呢，其实之前呢，甚至，一年都会有来一趟，然后就会带很多很多，我们的开运产品回去分享，自己用到好时外也分享给家人，所以非常谢谢我们的妙悠悠的支持，多谢 Michelle。 好，接下来我们呢要进一步的分享，哇，这一个呢是，内容成分特别丰富，因为呢它存在了十种以上的花香精油跟萃取物的这一个魅力花香的洁净露了，所以呢喜欢各种精油的朋友看过来。我们的这一款呢，它的包装颜色呢是以粉色系的魅力花香，好，能够增强我们的人气人员跟魅力的这一款的花香味的这个 shower gel， 所以它非常适合喜欢比较重的浓郁的这个粉香香气的朋友，还有特别希望能够增强桃花，然后增强自己的感情人缘，或者是伴侣之间的关系的朋友，尤其要注意我们这一款的魅力花香的这个开运洁净露了。好，所以呢里面呢我们运用了其实，是超过了下足了本了，超过了十种以上的这个花香的这个萃取物和精油来配置的这一款的魅力花香。
这里呢我们开放了部分的成分让大家可以参考，里面包括了小苍兰、葵花、一浪一浪常常听到的哈、哦、紫罗兰 violet， OK， 这个呢叫做卡萨布兰卡， OK， 英文名词，好，翻译过来的。好，还有我们的精油之王跟精油之后都在里面了，就是我们的茉莉花和玫瑰都有在里面。好，一个王一个后，王后都在了，所以增强了我们的人气，我们的人缘，然后增强了我们的魅力，都在这里都有了。木兰花、水仙花、紫丁香、檀香，最后这个我一时忘了查它的正式读音，所以不敢说，大家呢可以去参考认识一下。其实除了这边所提到的这些之外，还有更多的一些的配方了哈。那在这样综合下来的情况下呢，你运用我们的这个魅力花香的洁净露来冲凉洗澡了过后，你会感觉整个人都香喷喷的，充满了香气哦，增加了我们的甜美温柔的这个感受，创造了这样子的一个气氛，更好的促进伴侣之间的关系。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用了这么多的花香哈，那特别挑选出呢，最主要呢能够有代表性的，除了精油之王跟精油之后哈，还有其他的一些代表性的一些产品了哈。这边重点的给大家认识跟知道最主要的这个魅力花香设计出来的功效。所以呢，我们说它的特点呢跟功效呢，就是要提升你的个人的魅力，让你人气四射。OK， 无论是在工作上，还是感情上都能够有很好的桃花、贵人、人缘的一个气场，那增强我们的这个人缘，广纳我们贵人，帮助得到我们的人，还有增强我们的福气的。同的时间呢，各种精油呢其实都对皮肤有很好的帮助，能够去除暗沉，舒缓肌肤的疲劳跟压力，同时也有保湿跟排毒等等的功效的。所以其实呢，我们的魅力花香让你不只是气场有魅力，让你在身体上皮肤都有更好的保护跟保养，摸出来摸上去呢都是滑润润水滴滴的、OK， 好，那我们这里呢来分享一下我们的精油之后玫瑰花玫瑰的这个功效跟效用。那玫瑰呢，我们知道它是象征着爱情的象征和代表嘛，所以我们的情人节或情人之间总希望能够收到美丽的玫瑰花。好，所以呢它其实呢除了能够平复我们的情绪啦，能够提振我们 的精神，还有舒缓我们的紧张压力的情绪之外呢，它也能够对皮肤，尤其是老化的皮肤有回春回复 OK 回复青春美丽的这个效用。而且其实它有抗菌、有镇定、有净化，还有催情的效果，产生更好的吸引力，让你能够创造更好的一个感情关系，还有吸引合适的对象跟人来到你的身边。那再来里面呢，我们选用的其中一款一郎一郎呢，它其实也是产生吸引力，增进伴侣之间的感情的一个关系的这个功效也是有在的，而且同时呢也舒缓了我们的紧张精神的情绪压力。当你人其实整个是比较舒适的比较平和的时候，其实你跟人别的人之间，无论是家人还是伴侣还是同事之间，都能够更好的创造平和和谐的氛围，那就进一步的提高提升了我们的人际关系了。还有一款的精油叫小苍兰，它除了会常常被运用在我们的沐浴露啊、润肤露之外呢，它有护肤，因为它有很好的护肤的效果嘛，同时呢它其实也有镇定我们的精神情绪，消除疲劳，帮助我们的睡眠的效果。好，所以呢我们的这个呢所选用的大家都可以很综合的看到，能够对皮肤有效，对我们的心灵情绪调节情绪有效，包括了这个水仙花，那对我们的皮肤的保养美白，减少黑色素滋润，都有这一些效果的。所以呢我们的魅力花香呢是非常适合要增强我们的人格魅力，然后呢让我们魅力更快的提升，然后增强我们的人际关系、人缘、贵人的吸引力的朋友呢，
尤其可以选择我们这一款花香味，很浓郁的花香味的这个魅力花香。但是当然它浓郁起来，因为是天然的精油的综合的成分，所以这个香气呢，虽然该刚刚冲洗的时候是非常的享受的，非常享受这样子的一个浓郁的花香，但是它香气也是自然的，一两个小时过后会淡散去。可是放心，你的磁场就在你冲凉的这个过程达到了一个修复，达到了一个平衡，然后呢，你就带着这样的磁场呢去接触身边的人事物，去能够更好的创造你好的感情关系跟人缘的哦。好，所以这边我们就介绍了我们三款的洁净露 Liquid 的这个洁净露了，让大家能够进一步的认识跟知道，然后呢能够做出更好的选择啦哈。那再来呢，最后呢我们还有出了一款呢是手工皂。那有些朋友呢可能呢比较偏好喜好的是肥皂的性质的朋友呢，手工皂的性质的朋友呢就可以选择我们这一款，现在家政闻起来都很舒适很舒服的香气的我们的康泰的宋慧开运手工皂。那我们叫宋慧银福手工皂了哈。那手工皂呢这个的成分呢主要是以天然的三种的草本植物的一个精华还有它的精油等等呢来配置的。那首先呢我们就先个别一个一个来介绍一下哈，里面主要会有艾草、墨草跟芙蓉叶。那我们先看艾草，艾草其实是大家可能常常会听到的。好，那艾草呢自古以来就有趋吉避凶，能够有祈福招财等等的作用。那么而且呢其实在刚开始有新冠病毒的这个时候，大家全世界都在找着方式跟方法怎么去处理怎么去减轻或者是怎么去减少这个病毒的传播的过程中，那中国呢都根据草本纲目呢就选择了运用艾草把它点燃产生的那个烟熏那个医院的大堂进一步的来达到去病毒的这个效果，抗菌去病的这个效果的。所以呢艾草呢本身是非常好的，也有一个抗菌的一个效用能够增强我们的生命力所以呢也有医草的一个称呼。再来还有一款呢叫做墨草。墨草呢其实也被相信呢这个传统的草药呢是能够辟除我们身体的邪气，然后呢能够迎接好的喜庆的事情来到我们的身边的。好，其实大家知道吗，邪气不是一定指的是卡因或者是灵体，所谓的邪气它可以是一个综合，就它可以是浊气的综合，可以是脏气的综合，可以是阴气的综合，那就是包括了来自周围环境的一些不良的气场啊，然后呢我们自己身体里面产生的一些不好的污浊的或是不健康的气体啦，或者是说我们的思想情绪产生的压力啦，产生的一些让我们的整个身体的一个精神也好，能量也好，磁场也好低落或者是破损的一个现象的气场啊，这些其实我们都称之为邪气的。所以呢我们的这个墨草其实也有帮助修复这个驱散这个邪气的效果。好，那再来芙蓉叶。其实芙蓉叶呢平常我们可能稍微有听到的就是在端午节的时候或农历七月的时候，那我们会把它挂放在我们的门口，或者是有些是有做祭拜的话呢会供在供桌上，因为它是很有阳气的一个植物来的，所以它有驱毒辟邪的作用，被称之为是一个驱毒辟邪的一种食物。所以呢你会看到我们这边呢宋慧手工肥皂里面的这三种主要选择的配方，那其实也是我们中心的创办老师法轩师傅法轩导师呢选择的这个配方去配置这一款这个宋慧手工肥皂的最大的目的，就是宋除破除掉我们身上的浊气晦气邪气，然后为我们带来阳气去除病气的过后呢，然后带来阳气，带来健康，进一步带来好运。好，那我们看看我们的这个开运手工肥皂的很重要的一个特点哈。手工这是首先这是天然手工制作的，是天然的油脂跟碱液制作而成的。
好，再来呢，它最主要的我们运用的这各类的成分呢，就是要化解我们身上的不顺或不吉祥的一些气场跟能量。同时呢，我们运用这个手工肥皂哈，也是呢有滋润我们的肌肤，保湿改善皮肤状况。因为其实其中的精油呢，也是有对脓肿啊是会有帮助的。等一下会再仔细的再说一说。那么呢，它特别适合呢比较干性的皮肤或者是中性的肌肤使用。其实小孩也很适合用手工皂的哈。那除了一岁以下的婴儿啦哈，或者是小孩，因为呢皮肤的那个皮肤，因为刚开始出生的宝宝的肌肤嘛哈，都在开始适应着这个外在的环境当中。当然呢，我们就不特别鼓励建议去应用。那一岁以上的小孩呢，是可以先从我们的手工肥皂开始的啊。然后再来呢，低泡沫很容易被大自然的分解，就是 eco-friendly 的这一个设计，那不污染环境又环保了哈，这个其实也是我们其中一个很重要的考量。所以呢，跟我们的 shower gel 一样，它其实也是少泡沫的配方，然后呢是环保的一个配方的成分来的啊。好，那我们来进一步的看一下我们三种的这个草本植物的配方，它进一步的仔细的功效哈。那艾草呢，主要呢是能够去湿寒、湿气、寒气 ，OK， 然后呢增强我们身体的阳气，像风湿、骨骼、关节酸痛的这一种哦，其实都可以多运用哦这一个手工肥皂。OK， 然后有止痛、抗菌跟消炎的效果，同时就可以提升我们整个的免疫能力了。好，另外墨草里面的成分呢，它主要的呢也被唤之为是辟邪草，所以会有扩起辟邪的功效，而且它特殊的香气呢带来清爽清新的感觉，而且还可以滋润滋养洁净我们的肌肤。好，那所以这个是闻起来的香气很舒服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成分。好，再来里面呢，我们还有芙蓉叶。芙蓉叶的作用呢，有清热解毒、消除脓肿的一个效果。所以常常呢，有些外敷的一些药膏产品，它可能会加入芙蓉叶的这个成分的。所以它外治哈脓肿、脓耳，就是发脓啦，流出那些脓液，或者是长一些脓包。无名的脓肿、烧伤跟烫伤。好，所以这边呢，手工肥皂呢，家珍也想特别分享一下。特别呢，它适合呢是想要对身体的肌肤有一个消炎的效果的，或者是对身体的健康能够有更快的提升，去掉湿气、寒气，去掉邪气，增强我们的阳气跟健康的这个效果的朋友呢，是可以优先选择我们的宋慧的开运手工肥皂的。因为呢，我们这边呢，其实也有一位朋友呢，他很喜欢，常常也是买个五粒、十粒、八粒啊，放在家里啊，慢慢用，而且自己用。那他自己本身其实是一位保姆，就是有带小孩。那他有跟我分享一个经验，就是呢，他带的小孩呢，有一段时间就无名的会长很多，好像脓疮这样子啊，一粒一粒啊肿起来这样子哦。然后去看医生，去用药，去用医生给的肥皂，那都发现说效果好像都没有那么快，没有那么好。那他就想起了他自己本身也很喜欢用的这个手工肥皂，那想起我们提到的里面的精油呢是对皮肤有帮助，能够去掉邪气，然后去掉湿气，又有能够消肿的这个作用的时候呢，他就选择用这个手工肥皂为小孩来冲凉洗澡。哎，结果呢他就冲凉洗澡了过后呢，就发现可能一天冲个两三次，然后才两三天，那小孩的皮肤状况就一下子好了很多。所以呢他就介绍给这个小孩的母亲，让他在家里可以用这个肥皂可以用来冲凉洗澡，然后呢也进一步的让我们也很好的获得了这样子的一个见证，然后推荐给特别是想要对皮肤的一些脓肿啊或者是有些敏感啊哈。那当然敏感的原因可以有很多，如果你正在寻找着一款想适合自己的一个洗澡液或者是肥皂的话，不妨可以考虑试试看我们的这个开运的这个宋慧手工肥皂，好，来帮助皮肤的一个状况的一个修复。好，所以这边呢我们总结了全部我们的洁净露都很好哦，都有各种的帮助哦。那我到底要怎样选择哪里一款最适合我的呢？
好，这边总共会有四样嘛，对不对？好，所以嘉贞很贴心的帮大家做了一个总结啦哈，大家可以参考我们总结起来，我们要怎样去选择我们的这一个康泰一个系列的捷径路呢？那如果想要舒缓你的心灵情绪，然后美化美白 ，OK， 你的肌肤，然后呢，达到更好的平和和谐的氛围的朋友呢，可以选择我们的清新水莲透明色的这一款啊，透明色的这一款洁净露 Liquid。好，那如果呢，希望赶快能够招财气、招福气、招贵人、纳财的朋友哦，工作开多一点单的，更多的那个财运机会来的啊，尤其优先可以选择我们的这一个带橙色的佛手柑的这个开运捷径露。好，好，那再来呢，如果想要增加你的个人的魅力，能够提升你的人气啊，希望有更多的好的桃花的缘分来到你的身边的哈，那尤其请你优先选择我们带着粉色的这一个魅力花香 OK， 魅力花香的这一个捷径露，它一定能够赶快让你魅力四射，增强你的人气跟人缘啊，浓郁的粉香的一个清新的味道，让你能够创造更好的一个感情人员的一个氛围跟效果。而如果想要对我们的肌肤，只要对我们的气场跟 磁场呢，能够消炎去邪寒的朋友，就很鼓励可以运用我们的手工肥皂，宋慧手工肥皂来作为主要的一个配合调整修复你的气场磁场能量和你的皮肤的这个选择了哈。好的，那我们来进一步的来看一看，那我们选择了我们的康泰捷径露，那我们要怎样更好的去配合运用出它的好的效果，或者我们怎样更加好的、更加耐久的去运用我们这几款的这个 shower gel 好沐浴露还有我们的手工肥皂呢？好，那我们来看一看。好，接下来呢，我们要教大家的是我们的 shower gel liquid 状态的，就是液体的哈，它一样是少泡沫，但是是浓缩的配方来的，所以很建议大家用沐浴网来使用。沐浴网我比较 prefer 喜欢的是像这样子的，它就是像一个 pocket 这样，一个袋子这样子。Okay， 当然如果你有的是那种一大团的也可以，这个的设计呢其实应该是可以把肥皂放进去的，但是你也可以选择不要放进去，就只是利用它，然后呢把这个 shower gel 挤一点上去，好，然后搓揉搓揉搓揉，它就有很多幼幼的泡会出来了，你直接把它抹在皮肤这样搓，它是比较少泡的，自然你就用的比较多一点 OK。 那如果呢你选择着想要有比较多幼细的泡的或是更耐用的方法呢，那不妨就去找一个像类似像这样子的沐浴网，然后呢挤少量适量上去，因为每个人的身体大小不同，你要自己去 adjust 去感受一下， 去调试一下那个分量，好，然后搓揉了，那跟着呢它就产生很多幼细的泡，然后你就可以轻柔的搓洗你整个身体，而且更好的是能够配合你舒服放松的一个心情，好，就是一整天就这一个时间脱光衣服，让自己跟自己坦诚相对的这个时段 OK， 通过这个冲凉洗澡的动作，你可以感受去观想去想象，这个是有帮助的哦 OK， 你可以去观想想象沾染在身上的不好的气场或者是压力或者是不开心，就通过这样子的搓揉的动作，洁净身体清洗的动作，把它给去掉，然后呢自己由身心的内到外都散发出自然的温和和谐的，可以是金黄色的光或者是白色的光 OK， 让自己的身心气场也达到一个光的进化 OK， 就这样子的这个过程，它其实可以说很简单，
但是你用心去做，你会发现它真的可以很快的达到洁净你的身体之余，也洁净你的气场跟能量和修复你的磁场的这个效果的。好，那我们呢看浴手工肥皂呢，其实也是类似的用法，你只需要这样子的沐浴网，然后在上面搓几下啊，你不一定需要整个放进去，因为它会比较快溶解，这样子就会很快可能溶解用完。那当然如果你觉得直接这样子搓揉也很合适你的话，那我会建议你就这个沐浴网你把它放在外面搓揉搓揉几下，然后呢你揉出你足够需要的用细的泡了过后呢，一样观想放松的观想一个洁净你的身体的气场的能量的一个过程，把不好的气场不好的能量通过这些优细的然后天然的自然的香气洁净洗掉你身体的这浊气不好的一个情绪压力还有身体的一个不好的一个脏气浊气的气场像乌烟瘴气一样随着泡沫随着这个水冲洗掉，然后呢自己的身体由内到外都散发出柔和的清新的一个感受，甚至是金黄色的或者是白色的光，利用光的一个观想想象的力量也洁净你的气场的能量。所以呢这个呢我们的手工肥皂呢，那适合也建议你这样子搓揉了产生幼细的泡，或者是直接放去像这样子的袋子里面直接拿来洗澡，然后呢洗澡完了过后呢建议你要把它直立的放好，这样子叫直立，这样子我叫平坦，好不好？直立的放好呢是因为它手工肥皂它有比较容易溶的一个现象，那当你直立把它放好的时候，或者你放在我们的就是拿来装肥皂的盒，通常它有滤水的功效，那它就避免积水，避免减少了溶解的现象。好，所以这个是小小的贴士，会建议你可以这样子把它直立放好，能够让它更好的充分的被利用在你的身上。好，所以大家都学习起来了吗？更好的去运用我们的洁净露，让它能够更充分的利用以及产生更好的一个净化磁场的一个效果。